接下来看的是呢，立法院新会期明天就要展开，民进党成了国会最大党，列出多项优先通过的法案。明天上午宣誓后呢，就会选出新任正副院长。绿营呢已经确定苏蔡配后到底谁是党团三长呢？总召当然还是柯建铭，但是干事长跟书记长竞争可是很激烈。哎，委员，那你先。赶在新会期报到前一天，多位绿营立委北上立法院，才刚选出院长人选，紧接着是党团三长，竞争激烈。总召是我资格不符而已，不然我全部给他登记。在第八届的时候，那我担任书记长，那有一些未完的责任嘛，哈，那我觉得说，要再继续，怎么会有那么多人来登记，我就不晓得了。从在野变执政，绿营党团三长未来影响力不小，也难怪登记表上参选爆炸，退出。国会龙头之争，党团总召柯建铭续任绿营大党鞭，召集委员们开会。因为干事长包括吴秉睿、高志鹏、叶宜津共四位立委登记，而书记长同样有陈亭妃、黄伟哲、许志杰跟庄瑞雄四人角逐，最后确定由陈亭妃出任。那明天大家都很清楚，明天早上就九点半以后要开始投票，我们会利用明天中午休息时间，针对干事长部分来进行协调，要怎么投票啊？那怎么？乃至于讲白的，就是说，我们保证每一票都是没有问题。我们有一定的机制，明天党团会议我们会再讨论，好不好？除了三长人事案，新会期开议前，绿营也列出优先法案，包括九大国会改革法案，更力拼总统交接条例草案、政党法草案以及不当党产处理条例。那基本上，政党法跟不当党产条例其实很重要的一点，它是。牵扯到所有政党他未来怎么向台湾人民来交代。其实国民党他们也已经在喊改革嘛，那改革就要实质啊，实质的话如果能够把它变成是政党法跟不当党产条例的追讨，如果他们实质来做支持的话，我相信这才能把他们自己现在要高喊的改革把它变成是落实化。而未来蓝绿攻防，除了交接条例之外，瘦肉精美猪以及十二年国教问题恐怕都是朝野对决焦点。成功取得过半席次，绿营磨刀霍霍，但首次身为国会第一大党，法案人事案万一翻船失守的压力更巨大。原体五常刘一轩台北报道。